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云爸。相信很多人都跟我一样是行动工作者，拿着笔电就会到处找咖啡店，然后拿下来坐着。可是咖啡店呢，毕竟是拿来喝咖啡的地方。像我这样子在这个星巴克这边，然后拿着笔电坐着，那长时间工作的话，你就会发现你的视线一直在往下，你的肩颈就会开始酸痛。所以我今天要介绍你这个好东西，就是 Ergomin Metastem。那这个东西原本在韩国进行募资，最近已经在台湾上市。这个东西有多好用呢？让我介绍给你看。首先它的材质非常好，前面是这种防滑塑胶的材质，有点像猫抓皮，背面是这种绒布的材质。你看它只有这么超薄的片，几乎不到一块钱硬币的厚度，可以折出两种角度，又有三种用法，让我示范给你看。那它采用磁吸定位，只要一秒钟就可以完成折叠，然后你就可以开始使用。那这是30度角，还有另外一种角度是15度角，就是这样子就变成15度角。那我个人觉得啊，30度角是最适合人使用的角度。一开始我觉得这样放在这边哦，会觉得有点怪，可是时间久了就发现，它跟我实际上眼睛目光的范围是刚刚好，这样子看笔电会特别的舒适，我都会不用低头，非常舒适。还有一种用法很特别，在外面工作的时候，常常会碰到一种情况，就是它桌面哦非常不适合滑鼠使用，有时候桌子不平啊，有时候桌子是玻璃的啊，那滑鼠根本滑不动。这时候 Ergomin Metastem 就刚刚好可以拿来当做滑鼠垫，那它的材质很适合滑鼠在上面滑动。而且它超平，那我只要把笔垫摊开来，然后把下面这块皮扣打开来之后，它就刚刚好可以顶住我的笔垫，这样30度角，我觉得用起来非常舒适，我的目光可以直接平视着我的荧幕，非常舒适。那它还有一个小配件，就是拿来做手机架，这是 Ergomin Metastem 的 mini 版，同样是这种材质，长得几乎是一模一样，不过它就是缩小，那只要轻轻一折。一秒钟我就拥有一个手机立架，我就可以同时间把电脑跟手机这样立着使用，有没有？这样非常方便。那市面上的笔电支架有分成两种，一种是比较厚重型的，那种可能是塑胶，可能是金属，那种几乎带不出门。那另外一种就是粘贴式，那它粘在笔电后面呢，第一个就是它只能适用于这台笔电，而且它可能会造成背胶脱落，然后造成笔电脱漆。而且我发现把它架起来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的底部啊，它的这种结构刚刚好可以撑住笔电，又可以帮笔电散热，真的是蛮不错的。好，今天简单介绍这两个产品到这。这两个产品啊，真的非常推荐给大家。它这么超薄一片，有没有？非常薄，连着笔电一起带出门，那非常适合给外出的工作朋友。那在哪里购买啊？以及更详细的介绍啊，我都有写开箱文。那欢迎大家来看我的开箱文。好，我是云爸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